在基隆市的北宁路海洋大学路段呢，今天发生了一起离奇车祸，一辆载着拖板的板架车呢，因为过低就卡在路中央，也造成了交通是全部中断。在新竹科学园区呢，此时也发生了拖车迷路撞进了民房，并且卡在巷内动弹不得的情形。这辆车号 KF212 的拖板车，下午载着一个直径3公尺、重达10几公吨的放流管钢架，就这么的卡在路中间，不但阻碍了交通，更差点使得救护车上的病患延误就医。幸好赶到现场维持交通的员警排除万难，让救护车通行，才救回了一条命。最后在工地人员紧急调派一辆大吊车到现场支援，才解除了这场乌龙的意外。另外，在新竹市冥想街的173巷口，上午也卡了一部上头载有16个水沟涵管的大拖车。据了解，司机对路况不熟，但是还是卯起来硬闯，疯狂开了800公尺，造成5户民宅受损，7部轿车和2根电线杆遭殃。有人认为发生了地震，也有人认为遭小偷。我小孩说小偷了，我刚好要开门，我那个2个儿子就跑下来，全部棍子拿，我不是小偷啦，我大概那边后房子给车子撞了啦。居民心有余悸地说，还好涵管没有滚下来，否则后果更不堪设想。